小贝的裙子我抢。啊，我的裙子呀，这是小雪第99次抢我的公主裙，虽然明天就会还给我，但是我还是不会原谅她。小贝的炸鸡我吃。啊，我的炸鸡，这是大宝第99次抢我的炸鸡，哼，真是太讨厌了。美丽阿姨你看又退步了，小贝马上去图书馆写试卷。啊，好吧，没错，熊妹也是第99次这么做了，今天又要很晚回家了。小雪、大宝、熊妹，你们给我等着。小雪，我的公主裙送给你。大宝，这是给你买的炸鸡。熊妹，这些复习笔记是你的。小贝，我们一直抢你的东西，你为什么还送我们这些？因为我知道你们这样做是有原因的。这些裙子都好漂亮啊，妈妈给我买一条吧。不可以，小雪，你是公主，怎么能在外面买衣服呢？听话，我们回家。那好吧。妈妈，我饿了，我要吃炸鸡和可乐。不行，那些是垃圾食品，吃了对身体不好，我们回家吃饭吧。什么？怎么能这样？妈妈，这次考试我考了79分，我厉害吧？怎么不是80分？熊妹，你是不是没有好好学习？我和你爸爸这么聪明，你怎么一点也不像我们呢？妈妈，对不起。我要是像小雪姐姐一样聪明就好了。现在小雪有了公主裙，大宝可以吃炸鸡了，熊妹也能好好学习了。你们以后不要再恶作剧了。小贝，对不起，你们知错了就好。小贝，其实我们也有东西送给你，我们去你家吧。小贝，生日快乐！你们，这是在你去图书馆的时候我们一起布置的。还有，这是你的公主裙，送给你。我可是照着你那么多裙子买的。这是炸鸡做成的蛋糕，是我亲手做的哦。这是游乐园兑换券，只要考满80分就能兑换。小贝姐姐，你有那么多高分试卷，可以天天去游乐园了。原来你们之前搞恶作剧，就是为了给我准备惊喜啊！小雪、熊妹、大宝，谢谢你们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过生日的时候，有人为你们准备惊喜吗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。我们下次再见。